中国大陆各地正在掀起一场没有硝烟的风暴，不是枪炮，而是血汗钱。最近一周，网络上多段讨薪影片疯传，来自山东、广东、海南等地的工人、临时工、实习生集体发声，控诉长期被拖欠工资。他们举着手机拍摄维权现场，有人忍不住哭着说：“活干了，钱还拿不到，我们怎么活？”在这场维权浪潮中，一首歌曲叫做《意外走红》，唱出了底层劳动者的真实处境，也唱痛了无数人心。然而，歌曲随后被下架、改名、删词，年仅18岁的原唱发表道歉信，引发更大争议。这究竟只是歌的命运，还是千千万万打工人命运的缩影？您好，欢迎收看大时局真实中国，我是米兰。经济压力下，欠薪隐忧爆发。欠薪问题并非新鲜话题，尤其近年来中国经济增长放缓，部分企业资金链紧张的背景下，拖欠工资的现象明显加剧。仅在过去不到1周内，多地集中爆发严重拖欠工资事件，震动社会。7月23号，山东济宁市美邦板业公司员工集体发帖举报老板拖欠3个月工资后，人间蒸发。工厂停产，讨薪无果。员工透露，公司曾承诺月底发工资，却一再推迟，老板电话关机，杳无音讯。7月24号，广东佛山风采英用品有限公司员工公开控诉企业拖欠工资，承诺下月补发，却未兑现。员工透过拍摄维权影片呼吁外界关注，但迟迟未获合理答复。同日，海南一家装饰公司员工发布讨薪影片，称自中国新年前开始，工资就被拖欠，负责人更换联络方式，疑似人去楼空，电话无人接听。7月26号，山东潍坊高密市中郡世界城3期工地爆发激烈抗议，镜头里烈日下的工地，工人们举起手机拍摄维权影片，指控长期被拖欠工资。有人在镜头里大声质问：“活干了，钱去哪儿了？”影片很快被删除，但截图在网络上疯传，引发大量共鸣。有人评论，他们是在为尊严而战，欠薪的痛苦太真实。业内人士指出，建筑行业拖欠工资尤为普遍，因涉及多方分包，监管难度大，工人维权更难。大型活动欠薪频现，基层工人权益被忽视。不仅工地和工厂，连大型公共活动的工作人员也未能幸免。7月24号，济南国际赛马场啤酒节结束后，负责布展与搭建的工人迟迟未领到工资，他们录制影片求助，称从6月25号开始一直工作至7月1号，活动结束，工资迟迟未结算。求助市政热线却被告知不受理。一名工人激动地说：“我们不是机器，我们也是人，我们的工资就是尊严。”这折射出大型活动承包链条复杂，基层工人权益保障缺失问题。实习生成隐形受害者，实习协议难保障权益。这波欠薪潮波及大量实习生，许多学生以为实习能积累经验，却沦为廉价劳动力。签订实习协议而非法定劳动合同，使他们缺乏基本劳动保障，无工资、无社保，维权管道闭塞。一位在企业实习的大学生表示：“我们明明在工作，却没人给工资，检举投诉也没门，学校和企业都推诿，只能自己忍。”年轻实习生的无奈映射出制度漏洞与监管不足。一首歌唱出千千万万打工人的血泪焦作。在这场维权浪潮中，一首歌曲焦作迅速走红，成为打工人心声的象征。歌曲讲述河南焦作一名建筑民工的故事，老板拖欠3年工资跑路，妻子离开，自己拼命打2份工养家，描绘因生活压力陷入忧郁的工人女儿，诉说建了一辈子楼，却没有一间属于自己的家的辛酸。歌词直击心灵。我理想的巨人打不过脚踩钱的侏儒，苦难并没有成就我，半死不活，我累了。哪怕都建了大半辈子楼，可没有一间属于自己。网友纷纷留言，这首歌唱出了我们的故事，终于有人敢说真话。这首歌成了无数异乡打工人的心灵慰藉，
也刺痛了现实的伤口。歌曲遭遇打压，修改歌名删歌词，歌手被迫道歉。歌曲原唱赵子玉来自吉林长春，年仅18岁，父母离异，自幼由外婆抚养。高中辍学后辗转打工，刷碗、理发、搬运都做过。他用亲身经历创作了这首歌，记录底层劳动者的苦难。然而，歌曲网络爆红后不久，相关部门要求改歌名与删歌词，歌名由焦作改为漂泊，歌词多处被删减淡化。赵子玉被迫在 B 站发布亲笔道歉信，称歌曲内容虚构，对焦作形象造成负面影响，并承诺配合消除影响，下架处理。此举激起网友强烈反弹，刺痛人心的歌词被改是掩盖底层痛苦，他们怕真相被揭开，怕我们看到农民工的真实生活。这种强制删改行为引发更大范围争议，激发公众对言论空间和社会问题的关注。全国欠薪案例频发，多地工人苦不堪言。除了山东、广东、海南，其他地区欠薪情况也令人担忧。江苏苏州某电子厂连续拖欠多个车间工资，工人集体上街讨薪，遭警方驱散。北京某物流公司拖欠快递员数月工资，多名员工录制维权影片曝光后，公司才部分支付。河北邢台煤矿工人讨薪冲突，警方介入调解后，才有部分工资发放。湖南长沙某餐饮连锁裁员，不发遣散费，员工集体投诉维权。在各类欠薪背后，是底层劳动者的无数辛酸。他们靠微薄工资养家，一旦被拖欠，生活陷入困境，维权路上更是坎坷重重。法律与制度，欠薪治理为何屡禁不止？专家指出，欠薪问题长期存在，源于多重因素：一、企业资不抵债，资金链断裂；二、承包分包链条复杂，监管难以覆盖；三、劳动监察力度不足，法律执行不力；四、劳动者维权成本高，资讯不对称；五、地方政府对欠薪问题重经济轻民生，执法打折扣。维权声浪中的社会反思：欠薪问题不仅关乎经济，更关乎社会公平正义。拖欠工资实则剥夺了劳动者的生存权和尊严。歌曲焦作之所以感人，不仅在旋律，更在于它真实唱出了无数沉默劳动者的呐喊。若任凭欠薪乱象持续，可能引发社会矛盾激化，影响社会稳定。社会各界呼吁政府加强监管，企业诚信经营，保证劳动者权益，让他们不必为讨薪奔波，安心生活。讨薪潮能否带来改变？欠薪乱象究竟是企业问题，还是制度问题？当一首歌都无法完整唱完真相，这片土地上的劳动者要走多久才能拿回来本该属于自己的尊严？这里是大时局要闻透视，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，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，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，在黑暗中点燃希望。